欢迎大家来到健康解锁。咳嗽和咳痰是常见的症状，通常是由感冒或其他呼吸道疾病引起的。咳嗽和咳痰可以使人感到疲惫和不适，对生活和工作造成很大的影响。然而，食疗法可以帮助缓解咳嗽和咳痰的症状。食疗法是指通过食物疗法来预防和治疗疾病的方法。食物可以提供身体所需的营养素，例如维生素、矿物质、抗氧化剂和其他有益的化合物。一些食物可以帮助减轻咳嗽和咳痰的症状，例如蜂蜜、姜、蒜等。白萝卜是一种便宜且易得的蔬菜，其营养价值丰富，包括维生素 C、钙、钾、膳食纤维和其他有益的化合物。白萝卜也有助于缓解咳嗽和咳痰的症状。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可增强免疫系统，帮助身体对抗感染。此外，白萝卜还含有一些抗炎化合物，如硫化物和类黄酮，可帮助减轻炎症和缓解咳嗽和咳痰的症状。白萝卜可以生吃、煮熟或炒食，具有多种食用方法。为了最大限度地发挥其疗效，建议生吃或煮熟食用。生吃白萝卜时，可以将其削皮并切成薄片或丝，加入沙拉或作为配菜食用。煮熟白萝卜时，可以切成块状，加入汤中或煮成汤粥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白萝卜有寒凉性，脾胃虚寒者不宜多食用。食疗法可以是减轻咳嗽和咳痰症状的一种自然疗法。白萝卜是一种便宜且易得的蔬菜，具有丰富的营养价值和疗效。通过生吃或煮熟食用，可以最大限度地发挥其疗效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脾胃虚寒者不宜多食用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分享的内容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请点赞、分享和留言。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不要错过下一个视频。感谢您的观看。